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NBA 常规赛1月8日继续进行，最终开拓者以135-117战胜森林狼。首节开始，双方上来打铁失误不断，打到最后4分钟14-14平手。随后双方进攻终于打开，都连续命中3分。爱德华兹跳投，雷曼暴扣一度领先，但是利拉德迅速2+1扳平，又各进1球以后，首节战罢，森林狼以29-28领先1分。次节上来，场上风云突变，森林狼状态全无，开拓者上来就打出一波8-0反超比分，森林狼快速回敬5-1后，开拓者又打出一波15-2，瞬间拉开分差。拉塞尔和埃尔南戈麦斯站出来连中3记3分止血，但是纽基奇在内线无法阻挡，连拿6分，利拉德也连拿8分，继续扩大领先。森林狼再打出7-0后，半场战罢，开拓者以75-56领19分，利拉德半场就拿下26分。一边再战，麦克勒姆率先跳投得手，埃尔南戈麦斯快速拿下4分止血，但是随后开拓者又打出一波18-5领先到整整30分。互有得分后，3节战罢，开拓者以111-80领先31分，利拉德3节就轰下39+7，正期末节开打比赛早早进入垃圾时间。森林狼这边，比斯利12分，拉塞尔26分，爱德华兹26分。开拓者方面，利拉德39分7板7助，麦克勒姆20分，纽基奇17分7板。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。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